Hello， 大家好，欢迎你们回来到我们的频道啦，我是佐格啦。今天呢，在这里呢，又要跟大家分享呢魔鬼三角洲百慕达之谜。为何呢？途经在这里的飞机或者船呢，都会神秘的失踪或者是消失掉呢？那么位于这个美国弗吉尼亚海岸的一个魔鬼三角洲，一直以来呢，都是令人闻风丧胆的死亡地带。它神秘诡谲，被世人呢渲染了无数的神奇色彩。几百年以来，数支飞机、众多轮船呢在这里消失，经验丰富的水手、优秀果断的船长呢，分分钟都命丧于此。生命呢沉入海底，船舶则是消失的无影中，失联的人员呢也不断的增加。面对接二连三的超自然神秘事件，世人呢自然会不断的发问：三角洲百慕达之谜到底是魔鬼沉睡的地带，还是未被发掘的科学奇迹呢？那么今天呢，佐拉就跟大家一起去探讨一下，到底这个魔鬼三角洲为什么会发生这些事情。那么在还没开始之前呢，记得要按赞、订阅，还有打开小铃铛哦，要记得打开全部的通知啦。魔鬼三角洲呢，它是位于这个北美洲和大西洋，还有百慕达群岛张点连线成为的一个三角形海域。因为这里的超自然现象不计其数，所以呢，它被冠上了魔鬼海域的这个称号。世界上第一位呢，在这个魔鬼海域遇险的人呢，就是哥伦布。相信大家很多人都知道哥伦布嘛。当他们的帆船呢刚进入百慕达的时候，天空巨变，狂风浪起，呼啸着拍打船只。哥伦布呢，马上就利用他的航海知识，沉稳的指挥着船员。但不幸的是，船上的所有仪器呢，一瞬间全部都失灵了，所有人呢自然而然就会丧失这个方向，他们只能无助的在海岸上随波舞动。所幸的是，他们成功的逃出了这片魔鬼海域。自此之后呢，所有途经过这一个海域的人呢，都全部遇难。更神秘的是，载满货物的轮船途经此地，船上的所有人呢神奇失踪。过几天之后呢，人们呢则是在附近的海域呢找到的只有安然无恙的货物啦，甚至呢，曾经还出现过这样子的怪状：消失的人们呢，出现在几千里开外的地方，科学上根本不可能到达的海域内。至此呢，这片海域呢越发神秘，至今呢，无人可以给到一个确切的解释啦。那么通常呢，往往呢，面对这样子神秘的海域，人们呢自然而然是众说纷纭。那么当然，在这些说法里面呢，自然而然呢是会有几个比较有代表性的说法，那么今天佐格拉也会跟大家去做分享的。那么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呢，就是说飞机和这个船只嘛，他们一进到这个魔鬼海域之后呢，他们的机器还有这个罗盘呢都会失灵。那么人们呢，自然而然就认为这个百慕达三角洲的海域底下呢，是藏有一个巨大的磁石，并且呢，百慕达三角洲呢出现意外的这些事情呢，往往呢都是集中于这个月初还有这个月中的。此时呢，月亮对地球的作用呢是属于最强的时候，所以他们会觉得说呢，在那里呢是有一个非常强大的磁场。那么在经由这个月亮与地球中间产生的作用强度的时候呢，就会影响到这些飞机的机器还有这个罗盘的。那么第二种说法呢，就是百慕达海域内呢存有一颗至今都未被发现的大黑洞，它吸入了这些失联的船员，也会对仪表啊、机器啊这些呢产生影响。所以这些优秀的船长还有经验丰富的船员们呢，对这样子的情形呢才会无力回天。同时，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呢，也解释了为何众多的飞机和船只呢会在一瞬间就到访了啦。那么第三种说法呢，就是这个百慕达海底呢有一种沼泽泡的物质存在。路过这里的船只，只要遭受到沼泽泡的攻击，大量气泡上升，与空气接触，产生了这个爆炸，所以呢才会导致到飞机或者是船只呢荡然无存啦。
那么第四种说法呢，就是由于呢百慕达海域它们复杂的地形会导致这里呢产生不同层次的声波，物质振动的频率不同。虽然呢人耳呢比较难以去捕捉到，但是呢却具有强大的杀伤力，所以导致飞机和船只呢一纵陨灭。但是这样子的说法呢是引起一度非常大的讨论以及争议的啦。那么第五个呢，就比较悬一些就是有人认为呢，它是还有存在着一些外星人所留下的科技，而这些科技呢，对这些船只对这些飞机呢，产生了巨大的伤害，或是呢，有传说时空的某种介质的存在。毕竟呢，时空穿梭的说法呢，在这一个海域呢，曾经惹来一度非常不小的骚动以及争议的啦。那么这样子的说法呢，其实就好像马来西亚的 MH370到现在目前为止呢，都也还没找到。那么很多人呢也在说，到底是不是穿越去了另一个时空啦？那么其实呢，往往在以上的5点的当中呢，大家呢可能都会比较混乱，到底哪一个说法是真的？到目前为止呢，其实只有一项被证实，就是百慕达海域底部呢是有强大的磁场的，因此呢，只能够科学家们呢初步的解释到，就是过往的飞机以及船只经过这里的时候，为什么会有导致机器失灵仪盘失灵这一些的说法。当然啦，佐格拉本身呢也是希望百慕达海域呢这个神秘的面纱呢能够尽早被揭开，这样子的话呢，至少可以解惑很多人心中的不明白，也可以帮助解决更多人呢想要经过这片海域的时候呢，对他们的生命上面呢带来一定的保障的，也可以让失联的人员们呢可以早日与他们自己的家人去团圆，也让沉睡的灵魂不再布满尘灰啦。好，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呢关于百慕达三角洲神秘事件以及一些的外面所流传的简单的解释。那么如果你还有看过更多关于百慕达三角洲的一些神秘事件的话，又或者是更多的解释，都欢迎你们在底下留言啦。那么如果说你喜欢这影片的话呢，记得要按赞、订阅还有分享哦。我们下一个影片见啦，谢谢大家。